咕噜中冒的蒸汽，一条一条古早味的肉羹热乎乎出炉。屏东东港的街道边，这个场景搭着棚子摆上打桌子，还有工作人员忙着料理，难道是要拌豆吗？拜拜啊！拜拜用得了哈、啊。还买那个鱼翅羹，发表信息，看下安尼配来盖水，白开较大风啦、啊。原来有15年经历的中埔塞，把拿手的板豆料理一道道的列了出来。除了肉羹之外，空巴鱼翅跟八宝丸通通可以选，限时只卖5天。会时哦，七月时啊吼，较少人咧过厝，所以讲我咧转豆来做拜拜物件。中埔塞说，农历七月婚丧喜庆的 case 几乎没有，淡季的时候锁定普渡菜色，限时开卖。带头兄弟该选哪一些？传统市场走一遭，摊位上的猪肉炸物，业者说，传统习俗就是要越丰盛越有诚意。伊吧，眼前啥物拢好啊，哦，拢会使，肉类也拢好啊。伊脚路较无好啦，走无到人食切草叶面遐，去螃蟹食。好，爱得个，所以我们来准备一个空心菜汤。空心菜也是很甜，地瓜叶也是啦。除了熟食热卖，菜摊的空心菜和地瓜叶也是普渡的选项。工作上想要摆什么，民众选择多多，成了另类的商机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、朱玉荣，屏东报道。